一節最新嘅風暴消息，1號戒備信號現正生效，表示有一個熱帶船喺香港約800公里範圍內，可能影響本港。位於南海中部嘅熱帶低氣壓已命名為蝴蝶。喺上午10點，蝴蝶集喺香港以南約680公里，即係喺北緯16.2度、東經113.4度附近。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，時速係12公里，橫過南海中部，大致向海南島。睇熱帶船路徑圖，蝴蝶嘅中心附近最高持續風速為每小時55公里。按照現時預測路徑，蝴蝶今日仍與本港保持約700公里距離。預料本港今日尚未普遍吹強風，但與其相關嘅外圍雨帶正向南海北部及廣東沿岸。1號戒備信號會喺今日大部分時間維持。預料蝴蝶會喺未來1、2日逐漸增強，並大致向海南島，隨後移至廣東西部沿岸一帶。天文台會視乎其強度、與本港嘅距離及本地風力變化，評估是否需要喺明日稍後至星期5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隨住蝴蝶靠近沿岸地區，本週後期風勢頗大，間中有狂風大驟雨、海有湧浪，請沿岸邊及停止所有水上活動。預測大致多雲，有幾陣驟雨，日間短暫時間陽光及酷熱，吹和緩至清勁偏東風，離岸及高地間中吹強風，海有湧浪。展望未來數日風勢頗大，海有湧浪。星期5及星期6間中有狂風大驟雨。今節嘅風暴消息報完畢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